刚才吹的这首曲子呢，是首陕北民歌，它的名字叫《跑旱船》。口琴独奏曲呢，是由石荣旺先生编配的。石先生在这首曲子里主要采用的是那个颤音，然后呢，他添加了八度和音、琶音和小鼓奏法等等，希望你能喜欢。谢谢收看。